送陌生女孩回家，可给你送回来了，我就先走了。这大半夜的，麻烦你了啊！不是，干嘛呀？我还关门，我要走了。行啊，你走啊，赶紧走，你赶紧走。这啥意思啊？推我干嘛呀？你快走。我还就叛逆，你不告诉我为啥，我就不走了。行啊，那你今晚陪我喝2杯，我就告诉你。不喝了，我还得开车呢。静，这个门锁。对，这门锁得进。多亏了这门锁，才让我有机会接近你。然后呢？然后了解你，最后追求你。现在不算追求吗？不算吧，现在能当朋友我就已经很开心了。嗯哼，原来我们是朋友啊。行，那个好朋友，收拾收拾屋啊，一会儿家里要来人了。好嘞，那个谁来一会儿？生气啦？我为什么生气啊？而且我以什么身份生气啊？我可能不是特别会表达自己，然后嘴有些笨，但是该做的事情我一定都不会少做的，你别生气，这个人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礼盒的意思还是你的意思？我俩一个意思。好看吗？现在你能告诉我谁要来了吗？我妈一会儿要过来了。这折腾一宿身上都臭了，我一会儿还得洗澡呢。哎呀，不是你妈，你紧张啥呀？我不紧张，我就是咱俩演戏我就得演全套吧，我这是对你负责，你知道不？赶紧的吧。姑娘，开门，妈咪啊，来了。